中国大陆城管伤人事件频传，最近延安城管甚至被拍到公然踩踏民众的头部。新唐人老外看中国节目，从城管是什么、城管引发的民怨等，跟海内外观众谈起。节目影片昨天登上网络，很快就引起一连串热烈的讨论。我们用清明上河图来解释，大家看到这个街道很繁华，很多摊贩，大家很开心。城管经过之后 ，OK， 懂了吗？新唐人主持人郝一博再一次鲜活解释海外难懂的中国现象：城管其实并非中共官方宣传的公正执法人员。他因为没收自行车店的车子而和老板发生冲突，接着他就重重地跳起来，往已经打到在地上的民众的脸给踩下去。这位城管把自己当马里欧，民众当坏蘑菇踩的行为，是不是个案？绝对不是。一起看看其他例子。OK， 前面的城管忙打电话，后面的忙打人，打到衣服都扯开了。城管恶劣行径全曝光，老外看中国节目引发热烈讨论，两岸网友大力挞伐城管，还有网友留言写道：“迁出中国是我们90后这一辈最大的梦想。”文字间充满无奈。中国城管的执法方式比 Dread 还夸张。至少人家打的还是毒贩，城管面对的都是讨生活的老百姓。这也是为什么会有这么多暴动在中国发生，和阿拉伯一样，这些暴动不是民众造成的，是城管统治者造成的。城管伤人案件累积已久，这次踩头城管还是一位没有正式编制的临时工。主持人郝一博三分半节目留给观众许多思考空间。新唐人亚太电视台湾台北整理报道。